马总，有请您点评。我讲讲人性好不好？女人和男人。那个我关注到一个女人要从普通女人变得非常能干的女人，往往是从柔变成刚，越来越刚，女人的强势越来越大的女人越来越成功。但是女人不能自刚，女人要自强，只有强才能真正做到。而男人往往是从刚变成柔。我一看夏花的对手是圆月，我想这家伙不好搞，从发型上来看就不好搞。啊，你在这个里面管理过程中，你比他们确实老练，给人感觉是老谋深算，但事实上他是做得非常的柔，他理解那些年轻人，理解这个团队。所以两个队长我觉得其实是很不错，但是问题都出在我们经常发现那个问题，就是我们现在看到你们十几个人都是野狼，都狼性很足的企业家，如何坐在一起变成一匹狼？所以队长要问你面对的六七个野狼和头狼，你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把六七个人变成一个人。还有特别一个人呢，我觉得点评一个人是李想。李想的确实把现实和理想太矛盾起来了，我们的理想和现实不应该是对立起来的，啊，朋友和生意也不应该对立起来。我看的那集刚好是卖太极禅那个一集，哎呦，那个纠结，朋友生意不能做，兔子先戳窝边草，创业先从朋友干起。如果朋友都不支持你，谁还支持你？当然，你敢朋友都敢骗的人，你今后生意一定做不大。还有一个，你既然当了一个代理队长，你就要承担这个队长的职责，把大家团结在一起，明确一个目标，知道自己要干什么，怎么干，拿到结果。因为这时候你心里的矛盾会变成整个团队的矛盾。如果你觉得我不能统一起来告诉大家，对不起，这队长工作可能谁干比较合适。其实理想、现实、朋友、生意没必要都矛盾起来，做好了都挺好，好吧，谢谢，我就这样。